从半导体到奈米科技，量子运算、量子感应、量子生物技术、量子 AI。U 十八身为最先进的科技先驱，提供人类最美好的生活。科学家的职责就是不断的寻求突破。我们 Q 十八会永远站在科技的最高端。我爸做了黑子和白子两个机器人，帮我介绍外界的技术。我们有量子电脑的运算能力，外加仿生的躯体，还有自动演化学习的功能。这个世界上啊，没有任何一样东西比生命更可贵。沙赞游乐园平民英雄榜，两天下来夺下了十胜的佳绩。如果你不是特别优秀，我才不会记得你。我会尊重你的。两位是合法的伴侣啊，永恒之剑也同步启动。以后呢，在婚姻中将不会感到厌倦或麻痹，永远保持在那最美好的一刻啊。但人心就跟量子一样，不可测，也测不准。永恒之戒才能维持美好呢。因为游戏会连接玩家脑机，很有可能他们的意识就回不到自己的身体。抛弃身体，超越物质吧，一起到了量子之光来吧。明明，小光，快过来啊！再见了，爸爸。你记不记得我们第一次遇见的那一天？我这辈子最幸福的时候，就是在电竞世界里面遇到你的时候。我差点要忘记自己也很残酷。我刚刚做了一个梦，梦到我们开始交往的那一天。我终于明白，为什么人类会畏惧死亡。没有身体不是你的错，你的心才是真的。这就是所谓的感情啊！我感觉到更多的爱，必须阻止他们。我想要拥有生命，想要更了解人性。